接下来呢，要给大家介绍一位郑州姑娘，在面对性骚扰的时候，她勇敢地站了出来，而乘客们呢，也是热心地帮忙。不法之徒先是三番求饶，五番逃跑，却都没有得逞。7月18号早上8:24，郑州市一辆 B20 路公交车正准备进入车站，这个时候，一个女孩突然大声呼喊：“是后边有个女孩在。”说是他司机他到那个站牌不要开门，他车上有蛇了。我就说问他需不需要报警嘛，他说要报警，然后我就 GPS 那边就是报警嘛。听到女孩的呼叫，车内乘客纷纷开始寻找可疑人员。这时，一名戴眼镜的男子开始往车后门挤，车上几位男乘客立刻上前，用身体堵住了他的去路。然后他开始跟这两个乘客开始争吵，他开始争吵。然后这开始问他，你为啥，是不是你在骚扰这个女孩，他就第一次跪到那儿了。看大家并没有放他走的意思，男子准备翻窗逃跑。窗户就开了，然后这小伙子呢就从这边准备逃跑，被这几个热心的市民抓住了。但此时男青年仍然不死心，再次往车窗外冲，又被冲到车下阻拦的驾驶员和其他的乘客硬生生地塞回车内。一看逃脱无望，他开始跪到这儿向大家道歉，并向这个受害的女孩道歉。男子不断解释的时候，又有两次试图跳车逃跑，但是都没有成功，最终被民警带走了。